受伤了，给他清下伤口。你怕不怕？你的表情，你怕不怕？谁要受伤了呢？不受伤怎么就好了吗？哟，小脚丫丫，来给你清理伤口，别怕啊。啊，给你上药了啊，别动啊，别忍着点啊，宝宝，别叫啊！哎呀，不疼，忍，忍好了啊，宝宝，不疼。里面不是膜呀！忍，这个怎么面前？好了，别疼了。哟，我看看，不怕啊！好了，再过两天好了啊！别闹心了啊！疼不疼？小娇娇，哎呦，好了，看到吗？